今天我们来到了蒙古额尔古纳，亚洲第一湿地。在这里，我想为亲们唱首《鸿雁》，以表达我此时的心情。亚洲第一湿地有很多的鸿雁。建功声对对排正行，江水正秋色黄，草原上金声有声。向南方飞过无畏党，剑走梦雁和王，心中是东方家乡。剑走心中是北方家乡。我现在所处的位置是内蒙古额尔古纳，亚洲第一湿地，以鸿雁来表达我此时的心情。喜欢这首歌，就演个小心情。亚洲第一湿地为你们唱了这首歌，喜欢就点个小心心。